你不知道小幸运的是谁唱的哦？不知道，这都是我唱的。你是不是不相信？给你看 MV。儿童界不知 SHE， Hebe 被叫 Hebe 囧囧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猜我写的是什么？我这边上面有一个猪的脸，希望没有看。2019年都可以，诸事平安。在 SHE 去年各自成立公司当起老板，前东家华研国际23号举办尾牙，三人则是合体自办弱势家庭公益同乐会。我们一起学猫叫，一起喵喵喵喵喵。话说这场活动都是与他们年纪相差两轮以上的小朋友，问起他们知道 SHE 是谁吗？不知道。我刚刚有先预习了。我知道。SHE 对，答对了。没有问题，知不知道小幸运是谁唱的？因为你眼前的人，你懂的。那我告诉你，小幸运的 原唱叫田馥甄，然后他的英文名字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叫 Hebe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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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刚好我的团体呢，也有一个人叫 Hebe。就是这一位。Hebe。Hebe 对 ，Hebe。Hebe together。我是 Hebe。他是Hebe，那他刚好中文名字呢也叫田馥甄，他刚好也会唱小幸运，这都是我唱的，你是不是不相信？所以你看 MV。懂新闻，不相信他是田馥甄的举手。我也不相信，我也不相信。报道。